我是高木光影列车长的2014年3月23号，瑞芳站瑞芳站。3:07的发车是66864，将宜安线开往宜安的陆武专列141的单电号。拜拜。6886了，讲到6886才对，它上面写6886，陆尊列站瑞芳站关闭车门，刚刚死掉，现在死掉，现在死掉，我超长的，我哦都跟 PP 之前一样，我这一批载了很多呢。那个支持楼下面的嘛，咱们早早就明到，就讲明的两八百，6886次，就跟刚刚一样的，EC 的单电头加12卷，聚光，现在我们聚光在路上那十七个。